是真是假，是万恶之中走向最南边。是魔是道，人有5命，代价有3个。曾与一人捉去父子里浓颜之心间。景渊，我是其中之一。所谓道何故？问我肉中骨，言语我凄苦，你是其中之一。我自虚空天笑云烟，飞过心之巅边，经卷成点点。从此一生路就长生，或被风为烟，亦或是热线。梦从梦后了却抽远，到过世经典，从今生到远大碧落黄泉，也算与君有密切。心魔只因你一眼。